两人小心翼翼地行走在一处诡异的密林里。很快，不远处的诡异一幕吸引了两人的注意。只见一个人形雕像就这样立在密林深处，但是很快女孩就发现了不对劲。然而更诡异的是，人形雕像竟在这时动了起来，二话不说就开始攻击两人。 男人举起利剑就咔咔一顿砍，阻止触手的进攻。然而就在这时，女孩一不小心就被触手缠住脚踝。危急时刻，女孩死死抓住一旁的大石。男人见状，赶紧快速跑了上去，利落的砍断缠住女孩的触手，然后激活驱魔印记，准备上前干掉树妖时，更可怕的事情接踵而至，一只突然出现的螳螂妖直接将可怕的树妖灭。 见此情况，男人叫女孩快跑，女孩也不墨迹，转身就跑。螳螂妖也在这时发起进攻。面对步步逼近的怪物，男人赶紧筑起保护罩来抵挡怪物的进攻。